大家好，冷冻之后，很多花友呢都会给自己的蝴蝶兰做保温工作，比如说搬到室内，或者是用纸箱直接将它套起来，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保证这个蝴蝶兰不会受到冻害。但是在做这些动作的时候呢，有一个非常值得我们注意的，就是我们给它做保温，它里面的温度会相对高，而且呢，空气流通性不好，非常容易引起细菌的滋生。所以我们给它做保温的同时呢，一定要做好防细菌滋生，最好是在给它做保温之前用一点这种杀菌药赛氟酰胺撒到这个盆的表面，因为它是一种内吸型的，它吸附到这个植株里面呢，就不会受到细菌的感染。同时我们给它做保温的时候通风一定要做好，因为我们给它做保温之后它的温度会比较高，如果说我们给它做通风的时候没有注意周边的环境，直接打开给它通风的话，突然受到外面的冷空气影响，那么这些叶片就会受到冻害。所以我们给它做通风的时候尽可能的选择中午温度比较高的时候再给它做通风，那么就避免了被冻害的发生。同时我们给它使用了这种杀菌药之后，也不担心它受到冻害之后出现腐烂。如果大家给蝴蝶兰做保温没有注意这些工作，可能我们下次给它打开通风的时候呢，会吓到你一跳，这个蝴蝶兰的叶片都已经烂完了。好了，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